因为最近那个咳嗽很严重，对吧？最近啦，然后大家的咳嗽啊，或者是感冒都很多。那前一阵子我和我女儿也是感冒咳嗽，然后就很想跟大家分享，我后来就是用什么方式，就是可以减缓这个现象。那姜黄加蜂蜜等比例词喝下去，喝水对咳嗽和化痰有很大的帮助哦。跟大家分享这个印度文化的小秘密。